好了，兄弟们，风车就不给大家开抽奖。哎呦我操，这暴击全是5500，来劲儿了啊！2星跟4星差距太大了，2星跟虐菜一样啊！20分钟真的能杀完。吃货又来2200，3900啊！出必杀，林中鸟，这下是嗜血追击，这下是林中鸟，林中鸟还能触发泰山压顶，没触发啊，随便秒就没了，2、3回合啊！李哥今天咋来这么晚呢？李哥还在微信群里说话，早上起来再看见啊！哎呦我靠，6000，真的暴力，这才是法系，你知道吗？什么龟须吊的？他145级的凌波城看着都变猛了，2900啊！石锅还是有花招的，打死加林中鸟啊！这是嗜血追击，嗜血追击触发泰山压顶，泰山压顶再来法连啊，然后再来林中鸟啊，再来泰山压顶，林中鸟哎，再来泰山压顶没出啊，下回合给他请他吃亢龙归海。有资源的正常给我，才很快就杀完了，6200、4800，这2星的太简单了，经验也不少。